Let's go east, running down the river. West, we've already been there. South, yeah, and it feels like home. But my true north is anywhere we can go. Whoa, whoa, whoa. Anywhere we can go. Hello， 大家，我是林，继续的为大家介绍热那亚，这是热那亚的下集。我们在走走逛逛的时候看到了一个24小时的一个贩卖店，那里面是有卖饮料啊、咖啡啊、糖果、饼干都有，甚至我看到它是还有烟酒。不过烟酒的部分它是停卖了，那只要做投币的一个动作，24小时其实您都可以吃到东西。那这个其实我觉得蛮特别的，除了我之前在荷兰比较会有看到就是专门的贩卖机的专卖店，其他国家是比较少的，所以我就很新奇的就是拍了一下，那跟大家做一个分享，也觉得挺有趣的，因为它就是完全的一个专门店的部分。继续的我们走走逛逛，就看到了很漂亮的，看起来像是甜食店，里面的橱窗啊、装饰啊，感觉都非常的富丽堂皇。甜点的橱窗也让我觉得装饰的非常有高级跟奢华感。再继续的往前走，我们就会走到这条大街的街底咯。那沿途一样，就像上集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很多很特色的建筑物，那属于就是16、17世纪左右的，所以这个走走逛逛都觉得蛮漂亮的。那很快的我们就走出了这条街，到了剧院。那剧院的广场这边就有人在现场哦，就是艺术表演的歌唱，然后就唱得非常的好听，我也觉得非常的惊艳。那我们再继续的再往前走，就到了就是广场这边会看到会议中心。周围就是有很多的这些的建筑跟一些政治的中心部分。广场也聚集了非常多的人，可以在这边很悠哉的就是坐下来欣赏人群啊，或者是小休息一会，其实都是蛮不错的哦。广场再继续的走，就会到了一个我们在网络上 IG 搜寻很有名的意大利餐厅，热那亚的美食来咯，永远都在排队的人气意大利饺子专卖店，是我们选择在 IG 上面有大人气的专卖店。那各种口味的创新啊，也吸引了很多的网美来拍照打卡，所以它在网络上是有激起很高的一个讨论度的。那菜单非常的简单，只有一页，随意的组合。特别说热那亚最有名的就是青酱咯，所以来热那亚别忘了要点青酱，还有喝上一杯提神的意大利浓缩咖啡。
热那亚另外一个必看的景点，绝对就是哥伦布的故居。哥伦布的家其实就位在旧城门旁，进入参观门票它是大约需要5欧。那古迹的旁边就是哥伦布故居的一个花园，它就是免费开放的。这座教堂是意大利热那亚的一座罗马天主教教堂，天主教热那亚的总教区的一个主教座堂。那这个教堂可能建于5世纪或6世纪，那它最主要是献给热那亚的教圣。那这个教堂的区域呢，有发掘出了古罗马时代的墙壁啊、路面以及基督教的石棺，所以暗示了此处是一个公墓。后来新建就献给了12使徒的教堂，那取而代之的罗曼式的新主教座堂就献给了圣老楞佐。那资金就是来自于十字军中的热那亚的舰队的成功事业咯。那这一个教堂其实它有推动了这一区的城市化，在1155年的时候它修建了城墙，那3个古代的城市核心融合了，成为了这个城市的中心。那中世纪的时候呢，很多的广场其实还没有出现，那这个广场就是这主要的城市唯一的公共空间哦。接着我们继续的走走逛逛，那教堂出来之后，这一整条街的两旁有很多的艺术家展示了他的作品，也贩售他的作品，那非常的有趣。那每一个作品都蛮有自己的想法跟设计的风格，那对于喜欢艺术的我来说，在这条街逛的时候觉得非常的开心，也很有收获。那边走的时候也会看到路旁其实也会有很多特色的甜点店，那有兴趣的其实也可以尝尝看。那尤其热那亚这边的佛卡夏，
也是非常知名的，还有热那亚的青酱。那我们有看到有卖一些手工的青酱啊，这些其实都可以买来就是尝试看看，也可以看到很多当地人的一些生活。走走逛逛的时候，我们就会边走到了热那亚的港口。那因为我们一整天有点疲累了，明天一大早又要去赶火车，所以我们只有路过了热那亚很有名的水族馆，那并没有入内参观，还有海王星的帆船，那都只是在外面拍照。那有兴趣的，其实如果你们时间充裕的话，这2个景点也是非常值得来的哦。再来就是我们有看了当地的杂货店，补了一些小货，它的价格是很合理的。那我们又继续的前往就是火车站后面的家乐福，采买一些就是必吃的小东西。那特别跟大家说，在火车站的后段这边，它其实是个危险的区域，看到很多游民在翻垃圾，所以会建议大家行走还是以车站前跟闹区那边为主。那后车站的部分人烟比较稀少，游民也比较多，而且垃圾也多也杂乱。跟大家分享推荐在地人会吃的青酱，但是它是需要冷藏的，所以如果您这边是有小厨房的，就可以买来试试看。那再来我们就小小的休息了一下，找了一间很特别的蒸馏咖啡吧，那就是点了一下它的甜点啊、咖啡啊。这间咖啡厅就是很大，然后可颂超好吃，咖啡也很好喝，所以有路过的人，这一间咖啡店我其实蛮推荐的。饭店走路3分钟内我们就可以到车站咯，会经过一个哥伦布的纪念碑，那地铁站就在我们的前方，所以是真的非常的近。那我们隔天呢，一大早其实是6点多就要搭车，所以是有看到了一个 Mocha Cafe， 它是5点就营业了，所以我们的早餐就得救咯。那这边的话是也有贩售很多的纪念品，然后小礼品，也有一些就是饮品啊、食品啊。对，那这个就是我们明天要吃的早餐，这就是我们要吃的早餐咯，佛卡夏很好吃，那有机会来热那亚，佛卡夏是必吃的哦。那我们这一次的陆地加邮轮旅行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咯。那希望下次再跟大家分享新的旅程，也谢谢大家的观看。那请继续的支持我，按订阅、点赞，那也可以留言给我。当然到了机场，我们再来一杯拉巴萨的意式咖啡。旅程就圆满结束咯。那在飞机上的时候有看到下面的冰川冰山，觉得超级漂亮，也拍了片跟大家分享。拜拜咯。